用 MACD 能不能识别行情的高点和低点？如果你是用 MACD 有一段时间的朋友，你应该知道这是不可能的。但恰恰相反，它是我们今天要研究的课题：如何用 MACD 识别短线的行情高低点。大家好，欢迎来到阿哲讲技术频道。我们今天依旧是 MACD 的专题课程。前面我们用2期的视频已经讲了有关于 MACD 的一些指标组合和指标的使用方法。今天我们用 MACD 的零轴分水线来进行识别行情的高低点。那究竟要如何去做到？大家如果是第一次来到阿哲讲技术频道，那么也不要忘记听课的同时可以点赞订阅本频道，以后可以多来学习。我也会经常更新有关于 MACD 以及其他技术指标的讲解视频。那现在呢，我们先来进行指标的一个回顾。MACD 指标从以前到现在，其实呢是经过了很多代人的改良，才形成了现在大家所经常使用的 MACD 指标。而追溯到根源，最原始的一位创始人，那么就是杰拉德·阿佩尔先生。那在之前我们 MACD 讲解系列当中，第一讲我们讲的是有关于指标的组成以及它的内在逻辑，究竟金叉、死叉代表的是什么？这些能量柱的涨涨浮浮又代表着什么含义？而在 MACD 的第2讲精讲当中，我们也提及了有关于这些红绿柱 MACD 的离差值，它们的具体使用方法，以及一些不为人知的测算市场下跌幅度的方法。那么现在呢是 MACD 的第3讲，我们会讲一下有关于市场当中 MACD 的重要组成部分。第5部分零轴，通过零轴，我们经常会界定 MACD 零轴之上为水上，零轴之下为水下。我们经常也会说，水上的金叉可以参与，水下的金叉尽量别参与。但这些呢都是比较传统以及经典的用法。今天我们讲一些大家不为人知关于 MACD 零轴的使用技巧。如果你看懂了零轴，很多时候你甚至可以用 MACD 这一个大家传统眼光当中的一个技术指标，去把握到市场当中的高低点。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开始今天的重要内容。在刚才我们所讲的这一个图例当中，怎么用 MACD 找到市场当中的高低点呢？大家看一下下方的 MACD， 你会发现它是不是有点不同？传统的 MACD 我们是不是会有2根快线和慢线以及能量柱？但你会发现下方阿哲展示的 MACD 它只有1根黄色线和能量柱。这根黄色线呢，就是 MACD 的快线了。那么大家如果会设置的话，可以在我们的 MACD 设置详情当中，可以把这一个慢线取消掉，也是没关系的。当然如果不会呢，也没事。我们来看一下这根快线如何去识别到市场当中可能出现的高点低点。其实很简单，当市场当中出现了有关于一根快线上穿或下穿零轴分水岭的时候，比如我们这里先把分水岭简单的画出来。那么假设这个方框里面的分水岭被零轴之下而上的快线所上穿，或者说自上而下的快线所下穿，那么下穿上穿的这一天，我们认为它将容易形成市场短线方面的趋势变盘点，大家注意叫变盘点。而如果市场当中由下至上，那么很明显行情处于上涨，那么这个变盘点容易成为高点。而如果是由快线自上而下下穿零轴，那么这一天我们称为它的变盘点是下跌产生，它则容易是一个低点。这是不是非常简单？那它内在的逻辑，为什么穿过零轴的这根 K 线，我们认为它是一个趋势的变盘 K 线呢？关于快线上穿和下穿零轴所代表的含义，我在第1讲的 MACD 精讲当中有详细的讲到它们代表的含义。其实它代表的含义就是 MACD 参数所研究的2根 EMA 加权的一个指数平均线，两者之间金叉死叉所发生的现象。也就是说，如果快线出现自下而上的上穿，
我们所说的这一个零轴，它代表的就是，比如我们 MACD 如果是原始参数啊，这个是12和26，那么就代表有2根均线，分别是 EMA 12和 EMA 的26，在这一天出现了金叉啊，由下至上是金叉。好，那么如果是由上至下呢，在这一天下穿了我们的一个零轴，那么代表 MACD 所研究的那2根 EMA 在这一天出现了死叉，这就是这个变盘 K 线所代表的逻辑。那为什么它会在我们金叉的时候见到高点，死叉的时候见到一个低点呢？这就跟趋势的级别有关。我们 MACD 所研究的大部分是中期甚至是中长期的一个趋势，而在这之中怎么去把握短期的一个变盘点？当市场出现了由下而上上穿或下穿零轴时，就代表着市场的趋势将由短期的上涨慢慢的演变为中期的一个上涨，它会发出的一个信号，其实很多时候是买入和卖出信号。但问题就在于，在市场当中，一个趋势的衍生以及推进到后面的升级升阶，由短变成中线，再到长线，由短期到中期到长期，每一个趋势的级别的推演，它不是很简单的能够就长出来的。所以在一波上涨当中，每次遇到零轴的上穿下穿，就是一个趋势级别的考验，它往往会形成一个关键的高点低点，或者说压力和支撑。它代表是一个趋势在此处遇见的关卡，如果能够越过去，则代表本次上涨还要继续。如果这个关卡不能够出现跳跃，不能出现跌破，那么本次的下跌自然就无法从短期下跌引发成中期下跌。同样，如果遇到这样的趋势变盘点，它不能够出现有效的突破，那市场当中自然就不能够从短期的上涨演化成中长期或者说中短期的上涨。这就是趋势它在周期上的推进其实没有那么容易实现，那么在这种重要的关卡附近则容易形成短期的变盘点，而这种高点低点的形成往往是我们所说的趋势推进过程当中它失败了，所以就构成了短期的上涨高点和短期的下跌低点。那你也会发现，为什么在这里出现了一个高点之后，市场只是单纯的调整就再次上涨了？那么这里呢，我们就需要把这个上穿零轴和下穿零轴的变盘 K 线再做2点的细节上的强化。好，大家呢，我们来看一下是哪2点。现在看到第一条是零轴变盘 K 线，它怎么样能够更有效？2个方法。第一个是零轴变盘 K 线，它是最高或者是最低，什么意思呢？不是说呢，大家在事后去观察它是否呢，之后是不是最高点，或者说是不是最低点不是这样的。那么这句话的意思怎么去理解？其实呢很简单，就是在市场上涨当中出现分水岭的时候，如果当天这根 K 线刚好是从前期到目前出现变盘 K 线的过程当中，它是最高点，那我们认为这一个高点的变盘意义会更大，往往它就容易形成一个短期高点。比如说这个高点是不是从低位开始直到它的出现，它是不是本波上涨当中的最高点而后出现的最高点无所谓，但是在本波上涨直到它出现的时候，它就是一个最高点，前方的上涨没有比它高的，所以它这个变盘的意义会更大，上涨中出现它容易是高点。那你会看到这一个低点呢，价格从高点到它出现变盘 K 线出现，是不是这一波行情当中它这根 K 线就是一个低点，前方没有比它更低的？那么这一天价格出现了快线下穿了我们的一个零轴，那么这一天我们认为它则是容易低点变盘。那反之，我们看到这一个位置，快线上穿了零轴，上穿零轴的这一天价格看到此处，它是不是一个当下行情当中出现的最高点，直到它出现
它是不是刚好是这一波行情的最高点？那么后续我们认为这里出现滞涨和下跌就比较的大概率。那么以及呢，看到这个位置，市场当中出现了下穿零轴，但可惜的是这一波行情它的变盘 K 线是这一根带有长上影线的 K 线，而长上影线的 K 线是不是本次下跌当中它不是最低点，它的昨天比它更低，那么它的变盘意味就相对偏低了一些。你会发现它不是低点，反而是一个反弹的高点，后续还在下跌，而后才反弹。所以呢，如果零轴变盘 K 线是在它出现之后，刚好它是本波行情的最高或最低，那么后续价格往往就容易在最高点时候产生变盘，往下变盘，在下跌中的最低出现向上的变盘力度，这是第一种我们去强调的零轴变盘 K 线，也是呢短期演化当中的关键节点。好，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下方这一个案例。第一个，我们先把零轴被快线下穿和上穿的一个位置先标记一下。你会发现图中是不是有1处、2处、3处、4处、5处、6处？好，有6个地方出现了零轴的变盘 K 线。那很明显，这个位置是不是刚好是下跌当中？我们一个一个来看一下。像此处是不是下跌当中，它就是一个出现的时候的最低点？那么它是变盘低点的概率就更大，是不是短期出现了一个下跌中的反弹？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一波上涨当中，快线上穿了零轴，而这一根 K 线它很明显不是从这个低点后上涨以来的刚好的高点，在出现了这根零轴变盘 K 线之前，是不是有了一根阴线？它是一个高点。所以它是高点变盘的概率就变低了，后续简单震荡了一下，又再次上涨，这就是由一个短期的上涨成功演化成了一个中期、中短期我们说相对的一个演化的过程，从短期变成了中期，而这一个位置它并没有构成太严重的压力。好，我们再往后看，当快线下穿零轴，而刚好这一波下跌直到零轴出现的变盘 K 线，是不是最后这一根 K 线它就是一个最低点？那你会发现这种 K 线的变盘，它的效果就更佳，跌出了一个刚好的短线低点，而用 MACD 我们的变盘 K 线就能够把握得住。那包括这个位置是不是上穿了我们的零轴？刚好它是不是本次从低点到高点以来这一波上涨的最高点出现的时候，它是一个最高点，那么后续是不是从一个上涨明显的加速变得缓慢震荡，而后走出下跌？所以你会发现，如果零轴变盘 K 线是最高最低，它的效果就会更佳。包括这一波下跌，是不是刚好也是在这里出现了低点，所以这里开始反弹？包括这里它是高点，所以市场呢在这里出现了震荡，这就是我们6处 MACD 零轴变盘 K 线，我们如何去做初步的分析。好，第二，我们再来看一下，刚才我们说了有2个方案去把零轴变盘 K 线更加的强化，让它的效果会更好，而不是简单的去猜是不是高点，是不是低点，会不会呢演化成中期行情，还是它就是短线的顶底。第二个方法呢，其实也很简单，大家看到这里是零轴变盘 K 线，我们不只要去观察它是不是本轮行情下跌上涨的最高和最低，同时它就是一个明确的多空分水岭，它跟零轴的效果是一样的。这根 K 线我们将它做一个标记如果呢你是新朋友，第一次听阿哲的视频，并且听到了现在，那么也不要忘记新老朋友可以点个赞，然后订阅我们本频道，以后可以多来学习。我们说下方 MACD 我们经常会把它定为什么？水上水下，定义为上方是不是多头，下方为空头。那么这一根变盘 K 线它同样呢是这一个效果。我们把每一个变盘 K 线它的高点低点做一个划分这个位置怎么就画？
正常来说，如果它的实体和影线没有差距太多，你可以把它的最高和最低做一个划分。但如果你发现，它的影线太长啊，或者说呢，你发现它的一个实体太短，那有时候呢，你可以斟酌一下画它的实体啊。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把6处的 MACD 变盘分水岭划分之后，我们会将这一个 MACD 的变盘分水岭 K 线，它的上方定义为多方，它的下方定义为空方，而中间是一个相对混沌的状态，是相对震荡的多空选择方向的状态。那么上方我们认为突破，你做多的盈利概率会更大。如果跌破，那么则容易从一个短期低点演化成中期的下跌。那包括这个变盘点上方如果突破，认为它将走出了短期之后的中期上涨。那后续有跌破吗？没跌破，那么这里呢我们就依旧看涨。好，包括这一轮下跌出现了这个关键变盘 K 线，上方为多，中间为混沌，下方为空。很明显，它以多方和混沌状态进行盘整，但是它一直没有跌破我们的关键 K 线。那么这一波下跌到此，我们认为它不会演化成中期的下跌。好，股价后续再次上涨。那这一天呢，我们会发现后续突破是突破了，但突破之后呢，并没有有效站稳，还继续跌破了。一旦跌破，你就应该知道这里的位置它是风险，而这根 K 线它的高点变盘效果将会体现。我们发现变盘 K 线的低点被跌破之后，是不是出现了一个加速的下跌，而出现另外一个变盘 K 线？好，另外的变盘 K 线低点没被跌破，高点有被突破，突破回踩再突破，是不是市场走出了强势的上涨？那包括最新的这一根 K 线，它的最高有被突破吗？没有。最低有被跌破吗？没有。你可以以这一波行情上涨，它是最高点变盘，以此做短线的高抛没有问题。但如果后续突破，你要知道这个位置有一个短期转为中期上涨的可能，而如果被跌破，你应该知道后续如果在下方，除非出现新的低点变盘 K 线，我们再去操作。如果没出现，那么意味着这个位置下方都是空头的区域，你不能在这一个下方去做多，这就是我们所说的多空分水岭。它除了变盘 K 线告诉你短线高低点之外，它同时也对你的交易有指导作用。它告诉你这是多空的分水岭，让你用 MACD 轻而易举找到关键的市场 K 线，而这一根一根的分水岭 K 线，它就是市场的关键趋势变盘 K 线。听到这里，希望大家呢能够有所收获。如果还有不懂的，可以在评论区进行提问，或者说把本视频重复多次观看。那么今天我们的 MACD 的第3讲关于零轴变盘 K 线市场决战分水岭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阿哲讲技术频道，那不要忘记点赞并订阅阿哲，以后我会时常更新。视频当中呢，可能不止 MACD 技术指标，也会有其他的内容 ，K 线、成交量、技术指标、行情解析。这些内容都是本频道所分享的一个方向。那大家呢，如果感兴趣，不要忘记最后的部分进行订阅。那么我们更多精彩内容，下期再见，拜拜。